小鸟和基普。44，基普很难过。你这是什么意思？基普问海鸥。小鸟喜欢吃比萨饼脆皮，但是小鸟生病了，海鸥说。你应该给它带面汤。面汤？基普说。是的，海鸥说。小鸟会喜欢面汤的。基普看到了鸽子。小鸟生病了，基普说。我正要给它带比萨饼脆皮。真的吗？鸽子说。我生病的时候不喜欢吃那个东西。为什么不给它带温暖的毯子呢？温暖的毯子？基普说。是的，鸽子说。小鸟会喜欢温暖的毯子的。基普看到了松鼠。小鸟生病了，基普说。我正要给它带比萨饼脆皮呢。这是一个坏主意。松鼠说。热茶会好很多。真的吗？基普问。是的，松鼠说。小鸟会喜欢热茶的。基普困惑了，他不知道应该带什么回去给小鸟。基普哭着说。现在我也觉得不开心了。Little Fox